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乔，我现在广州的土豪村聂德村呢。我身后这个塔就是广州小蛮腰广州塔了。今天是端午假期啊，先祝大家端午安康吧。大家听到这个鞭炮声没有？这个聂德村呢，准备举行这个划龙舟比赛啊。现在大家去看一下，逛过这个门就进入了大名鼎鼎的广州土豪村聂德村了。看到前方没有？太多人了，就在这条河里面滑了，河脸旁都站满了人呢。没有滑。说真的，看一下龙舟，挺有端午节的过节氛围的。这也是广州为数不多可以放鞭炮的遗址啊！看在这里很夸张啊，组里面都长满了人呢。前方这里就是聂德村了，聂德大桥、广州塔，这边就是珠江新城，可以看到这里的地理位置，真是十分的优越。到是不是真的？好了，不看了。在视频的最后，祝大家端午节安康。